注意看，体操女神即将惊艳全场，这是属于中国的一个奇迹，更是征服世界的奇迹。这是一场艺术体操表演，更是一场不容错过的视觉盛宴。无论是表演难度还是视觉冲击，都是空前绝后、无与伦比的存在。而当此节目被外国网友看到后，更是震惊了世界各地的外国网友，一度被网友称为不朽佳作。这精彩绝伦的一幕发生在2020年莫斯科大奖赛，中国金花赵雅婷将美和舞蹈相结合，独具一格的优美舞姿开场，现场观众均被她那美丽而动容的表演震撼，惟妙惟肖的动作勾勒出东方大国风范，以肢体形式完美展现出了中国风采，每一个动作都与丝带合二为一，铿锵有力，此起彼伏，优雅动人，宛如仙女下凡一般。她真正做到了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屏住呼吸，一起欣赏中国金花赵雅婷震惊世界。落地犹如碎冰，一片林，一寸心，故事飘摇，我不忍听。人手里，身手轻，悠扬不尽难君子心。我清醒，大来迎，寒暄洋洋，我下文明。经过去，问落。方妙过了王都里，山水里我默默去，只见灵群落下孤寂，紫禁苍山无门，多少沧桑铸造中华魂。我几丈文化山根，突破面具去扭转晨昏。这楼落地犹如碎冰，一片灵，一寸心，一笑成寂寥我艰辛。唱一次中国姑娘以十分绝美优雅的动作，完美的把东方柔和力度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向世界展示了中华艺术的博大精深。这一封神表演更是让国人感到自豪，可谓巾帼不让须眉。中国金花那股顽强拼搏的伟大精神，值得我们所有人学习。我是懒羊羊，看完本场比赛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评论区踊跃评论。